在家也能够轻松做出宴客的菜，一端上桌绝对会惊艳全场。剪开的这个泥肠的地方哦，直接拿来沾粉，要炒成桂花，原上下蛋的速度不能快，借由锅边的热气，然后呢把这个味道来增加它的酒香。羊肉放入了白米当中一起煮，绝对一碗接一碗。这一道菜其实它就是家庭料理，是这里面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，就是要放孜然，借由一些油脂的带动啊，它里面的这个营养成分也释放了出来，孜然的味道越来越香了。对，烤的焦脆焦脆的松板肉，再搭配咸甜咸甜的酱汁，一口一口满足自己的胃。豆干要先放下去，你这就是绝对内行了。沿着锅边，我们借由锅子热气，让它那个整个的香能够上来，将来烧就是非常的漂亮。是。